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T Girl 的 Joanna。现在呢，越来越多人养猫小孩了，不知道观众朋友们有没有养小猫或者是小狗啊？忙了一整天，下班回家，如果有只可爱的猫小孩家人陪伴在身边，撸一撸真的是一件很疗愈的事情。我呢有一个特别好的朋友啊，就养了一只猫。他平时要上班，偶尔呢也会有出国或是出远门的需求，那呢他就会托我到他家去照顾他的猫小孩。可是我没有办法的时候啊，他就必须把猫小孩送到宠物旅馆。但因为他家的猫咪比较害羞怕生，所以他其实不太想让猫咪啊一直在换环境。还好呢，现在有越来越多的宠物科技，帮助我们这些奴才啊，更好的照顾我们的狗黄猫黄喽。对，不论是人啊还是小动物，最重要的当然还是吃啦。以前呢，我们都只能一次性的在出门前把一整天的分量装在毛小孩的碗里，但是呢，有些毛小孩会一次性的全部吃完，或者是呢，我们其实也会担心饲料受潮不新鲜，这些呢都有可能会影响他们的健康。但现在呢，有了 CatLink Smart 智慧分食喂食器，可以定时定量的倒出饲料给毛小孩，甚至呢，如果绑定 App 还能远端控制，临时呢想给毛小孩多吃一餐也是没有问题的哦。当然，有些人家里呢不只养一只宠物，智慧喂食器呢也有猫猫狗狗的脸部辨识功能哦，并呢还可以测量碗的重量，分析每只毛小孩的进食状况，或是呢装有摄像头，让主人呢也能在远端看到它们，真的是太方便啦！不知道大家的毛小孩喜不喜欢喝水呢？看到碗里的水几乎没有动，上面还漂浮着毛发灰尘，就真的让我们很担心小猫小狗的身体状况。不过现在也不用烦恼啦， Pantoneer 宠物智能饮水机呢是将水不停的循环过滤，还能连接专属的 App， 让你随时呢观察水质以及水量，提醒你该换水或者是换滤芯咯，以及清理马达，让你家里的毛小孩呢随时能喝到干净的水。另外啊，也不用担心活水机会发出噪音来惊扰你自己的萌孩或者是你，它的设计呢都是尽可能的保持静音设计的哦。接下来的这项产品呢，苹果迷一定都知道的，就是 AirTag 啦。有养狗的狗奴啊，每天一定都会带着自家的汪星人出门走走，去公园跑跳。我们有时候也会担心狗狗走失，那这时候呢， AirTag 就有机会派上用场啦。搜寻范围超过10公尺的时候啊，就会利用每台 Apple 装置的寻找网路功能进行搜索，让苹果的用户呢全员动起来，一起帮你找毛小孩。不过啊， AirTag 有个缺点，就是啊，在偏僻或者是深山地区啊，因为人少就很难搜寻到宠物的踪迹，这点呢、啊、是主人们需要注意的哦。大家一定没想到有一天也会有毛小孩专用的智慧手环吧，我们会带像是 Apple Watch 小米手环去记录自己的心跳频率、行走步数等等。现在呢也有在研发毛小孩专用的智慧项圈咯。红树生店呢和工研院合作的 iPad Care 是采用低周波雷达传感技术为宠物保健开发的独特产品，搭配 App 呢可长期监控，不仅呢可以检测宠物的生理数据，像是心跳、呼吸、活动量、卡路里以及休息时间等等，也会为宠物的健康异常提供警报，这样呢就不用担心太晚发现宠物的异常状态，错过救护的时机咯，给毛小孩的健康更多一个保障。最后呢，要介绍给活泼好动、害怕孤单的毛孩们一款智能玩具 Varan Pet Fitness 宠物健身机器人，号称呢是一款超越宠物玩具定义的智慧型玩具，它可以说是毛小孩的健身教练。透过应用程式的设定呢，及安排毛小孩的运动时间表，再透过 Varan 宠物健身机器人的应用程式 App 达成管理他们运动、玩乐甚至是睡眠时间等。更酷的是啊，它还会自动分配零食作为奖励，超级厉害的。那官方也表示呢，它不仅是宠物玩乐时的最佳伙伴，更期望呢能达到消除宠物独留在家时的寂寞和分离焦虑感，完美的呢守护宠物的身心健康。哇，现在这么多小帮手帮助我们科技养宠，不只让奴才们呢变得轻松，还提升了皇上们的生活品质。不过啊，这也不会阻止我在朋友出国时到他家蹭猫的脚步，毕竟呢科技始于在乎，再好的科技产品也抵不过家人的陪伴哦。
观众朋友们有没有推荐的宠物科技呢？在影片下方留言分享给大家知道吧。别忘记按赞、订阅、分享给你有养宠物的朋友们哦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